美军一次移交了73辆坦克，还有加上各式的车辆100多辆，那以现在标准来讲可以称为是钢铁洪流了。不过呢，这个战车第一营的战斗部分是进行的如何呢？在森林中呢，用挖土机开道，战车呢呈现这种纵队缓慢的推进，那也有在平原上呢用横宽正面哦来攻击。不过呢，我们现在在说真正的战斗之前呢，要先说一下远征军所遇到的文化差异，才会比较清楚的知道瓦鲁班战役的一些优微之处。老谭刚刚讲到优微之处，那是什么意思啊？赵振宇他的写上瓦鲁班里面有提到，战车第一营他在离开兰加的时候搭火车去加尔各答，美军呢把要移交的车辆呢都停在郊区围成一个大圆圈，那布朗上校呢带着国军的主要的主官呢就上了一个小土丘，看了他一眼，举起他的右背啊，指着要移交的车辆画一个大圈子，说赵上校，这是美国政府要移交给贵营的全套装备，从此就交给你咯。赵振宇说啊，那个时候他心想要移交这么大的一笔的军事装备啊，右背一指，只说两句话就结束了啊。老美不重视形式啊，讲求效率的时效主义啊，真的是简单又干脆。在那个情况之下，战争打得蛮激烈的，对，装备就是这样，手一挥，有点像俄乌战争现在就给。对对，其实呢，从来没有被公布的赵志华他的回忆录里面啊，也有提到烈士的描述。布朗上校的车子每经过排好的车队之前啊，就会对营长说：“这是营部的装备，这是本部连的装备，这是卫生队的装备。”最后绕到正面，这一片的装备都是你们的，然后大家就一起回来了。其实人家说有钱就是任性哦，真是让他开了眼界。是，不过呢，最有趣的地方在这里啊，我好像从来没有看过有人特别提过赵志华他的私人回忆录里面还提到。一点，他说布朗上校虽然很豪迈的宣布这些车辆都是你们的人，可是呢，这200多辆的战车还有各型的指挥车啊等等，全部都摆在那里啊，晒了3天的太阳，没有一辆开回去。该不是没有人会开吧？刚刚老谭不是有讲说有人才学坦克一天，部队就开吧？赵世华讲啊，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回去之后，营部参谋呢立刻造表造册，准备要向美军办理交接的手续，之后也要盖章啊等等。至于他本人呢，他是说他也故作聪明。指导大家把国内的那套作业程序呢搬到这里，那总之呢，大家日月赶工，就等老美呢通知什么时候来交接。所以这3天到底交接了没有？赵世华讲说，过了3天，布朗上校呢有点不高兴的去找营长赵振宇，就问说，这为什么这么久了还没有人把这个车子开走啊？营长说，你们还没有派人来办理交接啊？布朗上校呢很讶异的问，我不是那天已经带你们去看了吗？已经把全部都交给你们了啊？营长这个时候呢才明白说，这个就是交接，可是呢还是有一些怀疑。就问，那我们是不是现在可以把这些车子呢全部都开回去？布朗说，当然可以啊，3天前你们就可以开走。所以呢，赵志华就很感慨的在他的私人回忆录里面写，洋人的移交手续啊就是这样子简单，真是令人不敢相信。如果这个是在国内办理这样子的新军品的这种移交，没有2-3天的手续啊，是绝对没办法完成。所以布朗上校这个大手一画，就是交接完成了。对，就是对于我们就是物资缺乏的时候，是更是如。如此哦，对，所以这真的是文化上的差异。对，副营长赵志华还说，之后呢他们私下问老美，如果工具或者车辆零组件如果有短少的话该怎么办，老美说呢绝对不会有错，因为起运的时候都经过检查。我们又问，如果装备箱有错误或者说运送途中呢遗失了该怎么办，美国人就对这个问题就很疑惑，说如果缺人补充不就行了吗？所以可以听得出来是美国在二战期间的工业制造能力相当惊人了。美国背后有强大的工业制造力在那边支撑，可以从训练新兵得到印证。赵志华他也讲，在兰加训练的时候，战车有20辆都是用新的，汽车大概有100辆也是新的，每一个人都要洗。入门新手用新战车，这个是在国内最心痛的事情啊，因为呢初学者不熟悉性能，很容易把这个车子搞到有内伤。他和美国教官谈起这个问题的时候，对方也很惊讶，说如果车子不好，经常发生故障的话，那要耽误很多训练的时间，那有什么教育的这种效力呢？所以呢，赵志华他的结论是，贫富悬殊，观念上就会产生相对的不同。真是阔老板说的好轻松，我们在国内这种补充是多么的困难，这真是永生难忘的交接。
我知道大家一定都听过贫穷会限制你的想象，或者是说有些人会跟你想的比较不一样。对，讲到这个贫富差距呢，会有两边的很多想法不一样，这个年代的行为不一样。有一些朋友应该也看过一些有关眼症菌的书籍啊，多少都会有提到国军那个时候有一些士兵也会在战场上面开设小市集做一些小买卖。瓦鲁班战役过后呢，像日军的军刀啊，还有五运长久的太阳旗啊，带有吉祥意思的千人阵等等啊，通通都是最受欢迎的。赵志华的回忆录里面也提到了一些啊，打完瓦鲁班战役过后呢，中国官兵私藏战利品的非常的多，洋人呢就想办法要买，最能够卖到高价钱的呢是日本的军刀、军旗，还有千人阵啊、手枪等等。很多洋人买到之后呢，就把它寄回去吹嘘自己在战场上面哦怎么样英勇得到。第一线呢，只要有部队能够到的地方，七六团呢就会在附近搭棚子，棚子也不大哦，就是4平方公尺，把一些化妆品啊、表啊，有的没的都全部摆在那个地方。大家在附近呢，没有地方可以去，又没有地方发钱，所以都会在那边交易。只要是国内呢没有的，大家就会买，到时候可以带回去。只要是在敌人枪炮射程之内啊，这个流动临时帐篷都会随时跟着向前进。老谭这样说，就让我们想到我们在当兵的时候，其实只要一到外面，就会有小蜜蜂跟着我们。小蜜蜂。照这法讲啊，史迪威其实那个时候也看到这种情形，经常有美军呢派出警卫或宪兵，就坐着吉普车到第一线去视察。他讲了一句很讽刺的话，说中国汽车兵团的最勇敢、最先头的部队啊，到达哪个地方，他们的贩卖部队就设在那里。这样听起来让人觉得有点刺刺的啦。其实远征军那个时候有这样的做法啊，背后当然是有贫困的因子。那就如同说美军在战场上面喝咖啡，那个时候中国军人也没办法去理解。赵振宇在他的《血战瓦鲁班》这本书里面特别提到了第一天的战斗发生在3月3日的一段意外。他说啊，到了晚间，有两名的美军士官呢在树下煮咖啡，因为火光照耀他们在脖子所挂的这兵籍号码牌，那一摇一晃的。赵振宇讲啊，就是看到的时候正要叫他们赶快熄火隐蔽，日军的炮弹就已经打过来，一声爆炸就把煮咖啡的炉子啊全部都炸至熄灭，两名美军的士官就倒下来，接着又来30发。那过了一会啊，美军的随军牧师啊来了，举行简单的默祷，又来两名美军士兵把这个兵籍号码牌取下来，挖了两个长壕沟就地掩埋。布朗啊，还有赵振宇他们就觉得说非常的惋惜哈。那可是呢，有一位军官还讲，死有重于泰山，轻于鸿毛。可是这两位美军的战友死得不轻不重，死于一杯咖啡。我们也从这几句话呢，可以看得出来，远征军有一些人呢，可能没办法体会哦，咖啡或者说咖啡文化对于老美的这种重要性，所以才会有这样子的评语啊。那我们现在来看瓦鲁班战役啊，了解了这些文化差异，才会清楚哦，接下来发生的一些事情，包括战时第一营的人士，还有后来的整个作战指挥，为什么赵振宇会跟布朗上校有争执。